想要将相片转成影片的方法，你可以先下载美图秀秀，然后开启，接着点击视讯短片，点击上方的影片配方，然后你就可以看到很多种主题跟套版，慢慢的去看，挑选你喜欢的版型哦。从最上方都有分类，像比如说电影风，还有 Vlog 风，还有喜欢美食的，你可以用美食的套版，或者是情感的套版，还有你有养宠物就可以用萌宠套版。那比如说我要点击这个套版，点击进去之后，它就会给你看播放的一个样式。整个地球超是你的眼神最最可爱，只要靠近一点看一眼，心跳就在。接着可以点击一键套用，然后去选择你要放进去的影片或者是图片哦。每一种套版它可以放的影片或图片的张数不一样哦，你都可以去做挑选。选好之后点击选好了，然后它就会播放一次给你看看。整个地球超是你的眼神最最可爱，只要靠近一点看一眼，心跳就在。这时候你还可以点击下方的完整编辑进去，然后你可以看到底下有很多功能可以使用。那我们可以点击文字这个功能进去，你就可以看到很多文字的风格非常的活泼生动，你就可以选择一个你喜欢的文字风格，接着点击进去，然后输入你要打的文字，输入好之后打勾勾，你就可以按住这个文字轴移动到你想要摆放的位置。比如说你要摆放在这个位置，然后点击文字之后，你还可以去调整它的大小，还有要摆放的位置。那要出现文字的时间，你都可以在文字轴这里做缩放哦。如果还要再新增其他文字，你可以点击下方的文字。同样的，你可以再输入你要输入的文字，然后打勾勾。接着你可以再点击样式，然后再点击花字。花字里面就有很多会动的文字哦，会更丰富哦。同样的，你可以再点击你想要的一个文字范本，点进去之后它就会套用，然后打勾勾，你就可以去调整大小还有摆放的位置。确认好之后，你可以按上面的 play 键，然后看看效果如何。整个地球超是你的眼神最最可爱，只要靠近一点看一眼，心跳就在。确认 OK 之后，你就点击打勾，然后储存，这时候它就会储存到你的手机，请不要跳出去哦。出现这个画面就是存到手机里咯。